他高傲，但是宅心仁厚；他低调，但是干。那你台词也要背好嘛？你要说他高傲，但是宅心仁厚。好了，我们这位季安老师，大家好。好，我们。为什么你要揪咪他小？你是为了符合现在年轻人的需求，我知道。你是女仆店哦，靠北。刚好有个洗头发。这样哦。对，这样。哦，不要啦。没去过，你有去啊？我哪知道？哎，我是陪人去的，好不好？今天要教什么？今天要教大家如何按摩你的另一半。今天要教大家怎么正确的保养的程序换旋，然后以及你在家里呢可以自己就做得到的部分，以及呢你要注意一些什么事项，比如说像剪旋乱剪哦，不小心弹到你的鸡鸡哦，那很惨，那个比得武汉肺炎还惨哦。武汉肺炎会短，没有，武汉肺炎比较惨，因为它会短15%，弹到鸡鸡只会痛一下而已。我若原来20短15%也还行啊。没有人求证过啦。你要问你另一半啦。大概就跟比 iPhone Pro Max 来换旋的怎么剪旋有没有什么重点？比较不会弹到鸡鸡。就是要穿裤子，穿裤子就不会穿裤子。谁会没事也不穿裤子？不一定啊，我在家里很舒服，不想穿裤子换旋不行。哦，行啊，对啊，对，好，行了，好，那我们要做一个很正式的保养。我现在讲的是正式的保养啊，就是你平常来找我，你跟我说你要大保健的时候，可能就会做这些事。在我们店里是收费项目所以我们今天讲的会比较深入一点点。好，深入的哦，深入的哦，深入会比较舒服嘛。不一定啊，不是像我这种20的。哎，你不一定啊。你看你如果洞这么大，对不对？你20，可是你这样进去，这你知道这个叫什么？空穴来风，你有听过吗？这不是竹竿脚骨颈啊，是空穴来风啊。竹竿脚骨颈这样哦。今天所拿出来的这些会使用到的东西，插麦都有卖。好，插麦。好，那第一件事情其实。对吉他来说，你在吉他弦还有很大的张力的时候，你就把它剪断，其实是不太理想的所以我们会拿一支电动稍微把弦放开，电动比较舒服啦，剪的时候比较舒服。对，不要想歪了。对啊，也没有什么不舒服，比较省力啦，比较省力。好，然后那我们放松的时候要记得有一条弦我们没有要放。我们只有把其中有你要留一个是不是？对，我要留一个。为什么要留一个？因为这一支琴是 Gibson Gibson 在有几个东西会对手感会有比较大的影响，一个就是下弦枕，一个是这个拉弦板，这两个的高度跟角度都会影响弹奏的手感。如果说你前次已经假设让我调完，然后你觉得那个角度跟弹起来的手感是很舒适的，那你自己在家换弦的时候，你千万不要弦全部拆掉，你不小心碰到，它就不见了，对不对？那个舒服的感觉就忘记了，角度不对，所以要记得 Gibson 换弦的时候不可以全部弦剪掉全部弦剪掉一定会落入，所以要留一根弦，对，要留一根弦前面的屁话你可以不用听，这句话要记得好，那我们要剪，因为我现在都有放松所以我可以直接剪。那有几罐就是可能平常我们就有在使用的配方让它可以更加保健。对，更加保健。这个 Mulino Mate 这是 Fret 整理套装Fret 就是这个铜条，铜条整理套装。铜条有在弹会有点脏污要磨干净。然后这个的话就是盖住你的指板，然后你还可以这个跟套套一样这个套上去就跟套套一样很安全对，棒，很安全。你这个拍手是代表要再录一次？没有，我是真心的赞美他，这个很贴心，这样好，很贴心。好，然后再来就是你这个套不会有 size 问题，很 OK 的。没有 size， 没有 size 问题，老黑也可以用。对。好，然后再来就是老黑的 size 不会不一样吗？不会，都一样。这规格没有很多种然后再来如果你清洁完你的 Fret 之后，然后你可能会上一个指板油。切记在台湾其实指板油是不需要上到很湿的。可是不是通常都越湿越舒服吗？对啊。也不是这样吧，又没有摩擦力，怪怪的没有摩擦力，怪怪。应该不是啊，你是正经的在讲要有摩擦力就对了啦。对啊，好，不是就是
你有上就好了，因为在台湾很潮湿，所以对太潮湿的纸板其实对吉他不是好事所以这个就是有上去，你就会马上把它擦掉。啊，所以那换句话说，你在国外比较没有那么湿，你就可以上正常的。对，尤其是像美国比较干燥啊 OK， 就是沙漠情气，台湾每天都在出水了，每天都湿哦。没有，台湾比较湿啦，所以不用差那么多啦。好，然后再来就是会有所谓的保养品的部分，因为琴有在用多少会有一些细纹嘛，所以男性也都需要保养品嘛，对。好，那我们就会用到一些保养品，像这瓶是 Polish 是稍微有一点点去除纹路的功能。纹路是这样，就这个，就是你脸上有皱纹，你拿这一块在这边一直推，一直推，一直推，一直磨皮这样，这样子一推它。对，那你这一块拿回去推。我有一支 Gibson 啊，你看好，那用这一罐去除腐皮细纹之后，腐皮细纹，然后再用这个叫 wax 啊，这个 wax 的话就是蜡嘛。所以正确应该是先磨平再上一层，对啊，就像保养肌肤一样，对，跟化妆的时候一样啊。你妈皱纹很深，你这粉抹上去，它就会一条一条的，那看起来很可怕。了解，好的。所以抚平细纹之后，抚平细纹这个叫什么 ？Polish。然后再会用这个 wax 就是蜡，蜡会在上面形成一个膜，然后你看起来会比较明亮。反射度就有点像你打完蜡会比较亮，回春了，噔这样，回春了这样，对，明亮，可以，好，明白，好，很好。好，这个 wax 的话，还有就是可能你保护你的烤漆会比较不容易受紫外线影响，会变色所以这个也是，就是不然有时候被抓地掉嘛，是会变色啊。我说汗表演有没有？没有，我意思是说滴到会。我刚刚是在想，对，我刚刚是在想，有这个的话就可以保护你的琴不会碰到汗。对，因为它会有一个保护膜。你真的是这样讲，我真的是这样想。有啦，你是全台最正直的吉他保养技师。又正又直，拜托。这样。以后任左宗棠都不是了，我他妈是我讲中正是哦，讲中正。对，拜托。这2罐可能就是你有换弦一阵子的时候你会用一次，然后这个的话 detail 的是它不是每一次都要用，就是如果你很有赢的话，你是可以每一次都用的。可是如果是我在我自己琴上面，可能2-3个月也许是这样子然后再来这个就是平常每一次换弦的时候都可以喷的，它其实里面也有一些这2罐一点点的功能。就有点像是日常保养品然后都平常每天的那个，这个有点像是久一次的面膜啊，这都是大刚要用的那种。对了，化妆水。了解啦。不会是吉他在用的不是喷自己的好，你喷自己会不会爆掉？会不会变硬？我说皮肤啦，皮肤。我觉得我们这一集会录到2小时。难说嘞。好了，我们就开始推它好了。好，我们要开始推。好，那我们就直接用这个这个其实你就是稍微喷上去，然后拿块布，对，把它擦掉。这个其实还算蛮有效的就是擦完你就会感觉到它回春了。对，就是会把一些你原来在上面的手汗啊、垢啊、脏东西啊，都把它弄掉。我这样子在你后面不停的走动，你会不会觉得很烦人？不会，还好啦。这样，那你是柯志海啊？以前都在马英九旁边拍，我知道。Fred 跟纸板整理完之后就是整理完之后再来，会建议大家如果有的话，可以有一块这个。这个是什么？这个叫做沙子，这个要有号数的这个你要买细一点，不可以太粗就可能大概1200、2000、1600，号数字越大越细。那这个的话很简单啦我没有要整块下去磨剪一点点小块就好了。这要干嘛？
这清理你的水沟啊。哦，不是包皮垢啊。这可以这么深入啊？不行哈，不行啊，不行吧？清理水沟没？好，因为旋在这里挂在这上面多少，这个里面会有一些脏污啊，因为我们的手汗久了都会有一些垢啦。对，就你要把那些东西清掉啊，不然的话会比较容易走音。这个稍微把它折一下，让它是两边都有摩擦力的。然后你要配音啊，然后好，冷静，可以，到了。好，然后今天我们要来换旋哈，这2包是新出的最新的 Dadario 的旋，这里总共有几套了哈，旋其实有跟材料还有线径还有没有镀膜有差哦，镀膜这样，对，这2包的意思，对，这2包有镀膜，有镀膜比较有什么好处吗？就有穿雨衣啊，就是你的汗水比较不容易侵蚀金属，比较不容易生锈啦。对，就很耐久。有的人就是有没有可能没有干嘛，然后这样手放着它就一直滴水下来啊，那种人就会比较适合这种，就可能有人就手汗症啊，很严重的真的会哦，就动不动老师你看我潮水这样，就真的我就学生这样老师你看我在滴水，你好厉害哦，这样，所以都要挑选一个适合你吉他的线径哦。这个就是这里有写这是09的嘛，这就是比较细的所以那个粗细有差啦，通常都是比较粗的比较舒服嘛，对不对？比较细的比较舒服比较细的比较舒服，对，比较好弹。好了，这正经讲，比较细的比较好弹对比较粗的就是比较不好弹，比较不好按紧。可是音色上，大部分人会觉得粗一点点的弦听起来共鸣、共振跟比较好，对，颗粒感听起来低音也比较多，比较肥啦，比较厚实一点当然也有人会特别换很粗的弦，像这一包是1362，对。这个就不是正常尺寸，这是做特殊事情，就是要 drop 吉他要 drop 的时候再用。对，就是你的吉他想要跟贝斯一样的 tune 的时候，你就会用这个。就是吉他的一种调弦方法啦，叫 drop。对，drop C drop D。流行音乐好像不常听到啦，然后金属比较多。对，金属乐比较多。有啦，这个有时间再帮大家介绍。好，那我们要换这一套弦哦，这套弦是 Dadario 的镀膜弦新款的，材质不同也会有不同的声音嘛，对不对？对，不过就是因为它可能它本身用的钢不一样哦。第一次打开，哇塞，他第一次献给你了，好棒！这个包装，对，又一台呀，对，这包装也太精致了一点吧 ？OK， 所以这包弦550，大概有200在包装吗？等一下被Dadario打来打哦，我跟你讲 ，over package 这样好那一样啊，我们在没有把弦放上去的换个位置，弦还没有放上去之前，都不可以把你刚刚没有剪的那一条拿掉不过我这一支是锁定的。所以换弦其实跟平常的琴不太一样如果以我的琴就是插进去，稍微拉紧。我们接下来这个要注意听的，这是换弦，这是锁定的才会这样换，你平常的不会好，然后这要拉紧，如果是锁定的话，放进去之后，这个钩对准，这个钩一定要对准，如果没有对准，放在旁边。你就会压出新的钩，你就会不知道你原来旧的是什么，这很重要对，插错洞也真的是不是很好啊。对，凑来，好，好拉紧，然后我们就直接转，就一直转到它卡住就好了。哇，这个震动很久，很舒服好，然后锁定的不管是锁定或没有锁定的，对，好，就是你弦上去之后，我们都会稍微拉一下。拉一下作用是干嘛？按摩一下差不多啦不过主要是因为我们弦上在这个旋钮里面的时候，弦跟弦的夹层多少会有一些缝隙，你用力拉是让弦是收紧，它就比较不容易走音，不然你刚换完弦的琴都会说，所以这个是经验分享啦，就是说你没有拉，它就是可能会一直走音这样子。对，然后再来就是可以的话，就是你在把弦上紧的过程中，你要一直让你的弦保持张力。
它就会上，一直要不停的敲打它，对，它就会上得更紧，这样。对，不要因为我是名花而怜香惜玉。又怎么了？又怎么了？不要再怜香惜玉了啦。这样子嘛，意思一样。发生什么事情？对，好，那大概是这样子。那第二条弦也一样啊，哈，就是一定要你要跨在钩上面。好的。这边拉紧，一样把它转下去的。还有工具拿出来转。上不去了。看你很逊啊，不对了，我转错边了。好，这样就换完了嘛，很简单嘛，对不对？然后调个音，可以接音箱就接音箱，没有接音箱就是用调音器。调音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其他调音都要这样调。就是要这样立着调。平常放在身上怎么弹，你就要怎么调音哦。站着比较舒服啦。可能吧，可是在 Gibson 上面可能不会差这么多。可是如果是小摇杆或大摇杆的琴，你如果没有这样子调音的话，可以差到快要1/4的半音，那差很多呢。差很多，就是你会本来有准会偏，通常都变不准。所以调音的话，基本上你弹琴什么姿势调音就要什么姿势。那如果我平常本身就是这样调音的，这样弹琴，那你就他妈这样调音啊！你就这样他妈这样。调音啊！我就这样调，好，可以啦，可以，行啦，行。然后就是如果你想要确定你调完音都是准的，对，就是你想要调完马上上台演出音准不会落差太高，你就要记得一定要把你的这个稍微拉一拉。要用你的不嫩性感的手指。我也没有很不嫩啊，就是这样把弦稍微按摩一下。你只要有这样拉过，基本上上台走音几率会变很低啊。所以我有去做乐团的技师，可能演出音乐季演出前，我们都会拉一下换弦，换完弦我都会直接帮他稍微拉一拉，拉完就会比较容易稳定啊，不走音这样。对，所以换弦大致上是这个样子。好，如果应该没有什么特别需要再加强注意的地方，加强按摩的地方嘛。对，应该都 OK 啦。对，那 OK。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们这个要使用旋油嘛？旋油吗？因为旋油是最基本的嘛，对不对？要用个油嘛。我们有拿旋油来吗？没有旋油，因为我本人不用旋油。你这样子讲会被厂商靠腰吧？真的呢。好了，我有用了。没有啦，我没有用旋油的习惯性，是因为我的弦一直都很新。就是我的弦只要稍微有生锈，我就会把它换掉。所以像有人说什么旋油就是弹起来手感会比较滑，可是我的弦一直都是新的，所以它从来没有不滑过。可能一套弦2个礼拜我就换掉，所以它一直都处于蛮新的状态，所以不上旋油不太会怎样。可是如果说你有上旋油的习惯的话，对，一定要擦干净。你上旋油，可能我们旋油，假如旋油棒拿起来，你这样擦过之后，你不要就收起来了。如果就收起来，你的那一套弦一定下一次拿出来就全部死光了。弹完，对，然后第一件事情，你要先拿布把你原来在上面的汗把它擦干净。阿嬷的擦脚布嘛。上旋油，上完之后还要再擦干啊！你上旋油不可以就丢着，上旋油之后还要把它擦干净。你擦干净，上旋油，上完还要再擦。对，还要再擦干净，而且还要把旋这样挑起来，连下面都擦干净，那才叫做真的有清洁哦。那这个很重要呢，这般人都是上完就不动了嘛，对不对？那你就会很快旋就坏掉，我们就要来找你，对不对？所以上完旋油一定要再擦掉，再擦拭一次，把它真的擦干净。旋油其实是不用留在弦上面的，如果是有镀膜的弦啊，对，像这有镀膜的弦，我就没有建议旋油擦旋油。对啊，因为它本身就有套了。对，你在上面涂什么油之类，说不定就是让它更快损坏之类的。它会封在里面，水汽让它影响它的发展。然后他就会你知道小时候妈妈叫我们不要穿三角裤，因为都跟我们说鸡鸡会长不大，它要穿透风透气的，这个类似的逻辑，所以它不能够让有一个膜包在里面，然后影响这个弦这样。可是我穿三角裤有20公分啊。
哦，是这样子吗？哦，所以然后有包膜的话，对，插不插旋钮的话，就是看个人啦。我是可以不用插啦。可是如果说你是为了滑顺，那你就插吧。好。那你就插吧，插到你爽。你爽你就插，对你爽你就插，你不爽你就不插。对啊，我是都不插的人。OK， 你都不插的人，不用旋油真男人对。行啦，可以了，可以了，好 OK 那你经手过不少支 Gibson 吧？你做这一行，你大概玩过几支 Gibson 了？1450支有吧？是好事啊，1450哦，1450支就是无限大意思。哦，对，没错，对，是无限大意思。那你觉得这个有什么特别容易注意，或者就是 Gibson 有可能像我以前我有 Gibson 嘛，我就知道干 Gibson 很多就是它 quality 是随机的嘛，比较随机嘛。你觉得你有经过手 Gibson 它有哪里比较特别容易坏掉嘛？派体或者是哪里出问题，坏掉的话就是对 Gibson 最怕摔到头嘛，所以大家都怕摔到头吧？没有 Gibson 最怕，因为 Gibson 这个有一个仰角，它只要着地的话，基本上10支里面它有10支可能会断掉。对，就怕摔。我们男人也不能没有头啦，对，每个人都不能没有头啦，对。对了，然后 Gibson 最容易坏还有这个3段开关。这个对，然后还有这个 Output Jack 3段开关，应该说这种设计的开关，它本来损坏的几率就稍微比较大一点。尤其在台湾又潮湿，所以这种金属它就变成有一度白白的在上面，像包皮垢一样。有包皮垢。不过这3段开关基本上应该说所有 Gibson 上面的零件在台湾，你如果要不容易坏，对，你就是要常动它。这个我可以理解啦，我也很常动，就人要动才会活着，不动容易。对，我也非常动，我每个礼拜都要动很多，你知道吗？有时候也是蛮累的。对，有时候这么勤劳，我真的也是不知道为什么。你说你是空干王啊？不是。所以最常就可能这3段开关可能有一段会没有声音。这个就是氧化接触点氧化，所以造成声音过不去。那你要怎么解决？对，你认真的吗？你这个只是很色如果说你有一段就是很常会偶发性的没有声音，那其实你可以这样子切个100下。看来阁下的动作有练过这个手术。1450支有1450支坏嘛，他就每次来客人就坐在我面前，我帮他修理，你动一下，你就拼手术的啦。弄100下之后如果没有好对。就是坏。我跟你要说什么嘞？我以为你要叫他再回去跟你老婆练一下这样。没有啦，就是坏就要换新的新的在哪里有得换？差耶对然后 Jack 也是基本上在台湾，就是你 Jack 也会氧化氧化是难免的氧化的时候你就是每个人都会有导线嘛。对，跟刚刚一样就是你就是你。Q， 不要，放进去，这样，100下，对，其实就很简单，就单纯就是你把它的那个垢拿掉，金属氧化，然后你已经有这样突，它就让它比较，这都是比较可以自己做的，反正你在家你就自己擦100遍，如果擦100遍还没有好，那怎么办？就是坏了。好啦，那我们都知道季安也是这个有在办音乐季嘛，对。但我们是办什么漂游者音乐季嘛？对，你没有念错我还本来以为你会写讲什么游牧者还是什么？不会啦，太智障了，不可能。这个好，漂游者音乐季。顺便我们来推荐一下元宇宙，这还有一个元宇宙，这个我最了解啦。因为你最近赔很多钱。那你办这个音乐季有没有什么甘苦谈？我觉得最近疫情大家都停办嘛，对啊，对不对？你的那个压到灯了。疫情大家都停办，我也那个延期啦。我的也是比较，就奈米屌还弄得到啊。为什么你就20公分，我家奈米屌？好，那你觉得那个疫情那个最近有没有什么？有啦，一定有差啦，有差。对啊，我跟你聊天，听说掉很多嘛，对不对？那退票就退了几百万，好心酸哦。哇，卡斯好吗？卡斯还不错啊，都是。还有谁啊？有名啊，比如说嘞，
老人喜欢的老人杨乃文吧。杨乃文啊，杨乃文哦，我以前都有唱他那个什么那首叫什么镜子啊，最有名 KTV 必点。还有谁？还有谁？灭火器啊。灭火器，年轻人现在也都喜欢谁 ？DZ 贝啊。DZ 贝。然后刚讲迷先生嘛。对。血肉果汁机啊。血肉也有。猪枪这样。卡斯还不错啦，还不错。他就延期嘛，延到12月啊。延到12月哦。好吧，那要不要吹个票跟大家不要再退了。不要再退了。不是啊，你也不用退了，已经过退票。已经过退票期了。对。那现在还可以来得及去补票吧？来得及买。没有，我们过一阵子就是票，因为会有退票嘛，退票回来整理完之后会再上架，再一波这样子。好吧，那大家这个多支持台湾本土在地音乐季啦。对，然后我们还会再增加卡司。还要再增加。对，说要请 Miles Davis 啊。我听你在。好啦，最好是啊。为什么不可以？那我想听 Bruno Mars 可不可以 ？Bruno Mars 还没死 ，Miles Davis 死了啊，死了太近了。你是上面写一个 Miles Davis， 然后下面插3炷香，然后你本人上去。没有啊，不用啊，你就放300个椅子，每个人都用金纸遮住眼睛啊，我牵你们去看，牵我们去看 Miles Davis 关注我哦，这样子哦，可以。以上这一段真的行吗？没有 Miles Davis。那那你不要这样听我们闽南的交情，你蛮爱好熬者啊，别上啊，你别上物件。肠啊，摕出来，肠啊，高丽菜摕出来。哦，高丽菜哦。好了，有那边菜刀，有订阅分享浩克的频道，我就送漂游者3日公关票。3日哦，是哦。这个要用抽奖的吧？抽奖啦，我们就抽奖，公开订阅加分享，公开留言，我们就送了，好不好？送漂游者3日公关票，所以行啊，还有什么可以送？还要，来，我刷一排爱心，刷一排汉堡，送海报好了啦。海报可以啦，可以。海报你有几张？海报给个5张好啦。好，我们今天感谢季安塞我们你如果有任何的疑问呢，或者是说你想对吉他大摇、无摇，或是任何，因为我觉得我记得你的专精项目也包含了电的部分啊，头啊、效果器头啊，可以啦。也许如果你想知道，这个效果器怎么串接，任何系统上问题也可以，好不好？我们就在下面留言，会不会在下面留言都是要听干话的？不会，我这个频道这么正经、严肃。从来不讲干话。看你这剪15分钟出来，会不会14分钟是干话？这集绝对超过1小时。我们讲台中全台最正直 YouTuber 就是我了。那下一次就开直播就好了，就不用那么麻烦，我怕太多不能播啦。直播还可以吧？好不好？好啦，那我们就。你如果有任何的疑问，你想求证今天老师是不是真的台中大鸡鸡20公分，就在下面留言，好不好？或者你有什么想要知道的，在那边留言那我们来牙麦看呐。那我们这一次就有抽这个公关票跟5张海报。好，那我们这个日期呢，我们再公布在我们的这个 Facebook 跟这个 YouTube 上面。那我们今天就这样，谢谢吉安老师，拜拜。那你等一下要去干嘛？不会啊 ，Gibson 这么好的吉他怎么得？你有摔到吗？它在装在哪里？怎么可能摔到？你到底在跟我讲什么？你要跟他说你要爱抚他，要轻轻的呵护吧。讲个几句啊。对。都不会冷啊，我什么叫？妈为什么不会冷吗 ？Gibson 不就是发出声音，为什么不会冷？原来他买的是 Gibson 冲型冷气啊，你娘啊！